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May。今天我做了一个电饭煲鸡腿，吉祥馄饨的虾仁小馄饨，还有一个是夫妻肺片。这样闻闻还是挺香的，但是我不确定有没有翻车，因为我厨艺真的超烂的。如果翻车的话，大家就当我没有做过就好了。哇，这下真的有蒸汽了。真的热气腾腾的，这个蛮简单，大家可以自己在家里做着试试看。这个夫妻肺片里面有蛮多调料包的，拌拌匀。就这样看的话，吉祥馄饨里面还是买大馄饨比较划算，因为大馄饨贵不了多少钱，但是感觉分量多很多。我的天啊，这个就是学校食堂的味道。我现在很后悔为什么不准备一点饭，因为这个真的很想让人吃饭。这个东西吃起来有什么不好的地方，就是有点油，但是它味道真的很不错。就很好吃，里面那个牛筋很有嚼劲，然后适合拿来做什么下酒菜这些东西。小馄饨，好吃嫩嫩的，适合做早饭。
今天外面阴天，所以光线不是很好，这几天光线都不好，都是阴天。然后可能看我的脸色也不太好，因为我昨天太兴奋了，没有睡着觉。我又买了一只小猫咪，因为那个元宵它不知道什么时候回来嘛。我这2天实在是太寂寞、太空虚、太冷了。之前有元宵陪的时候还好，现在一回来元宵不在，我就感觉少了一些什么，就突然很想买一只猫咪。然后我们那个万达租户群里面有一个开猫咖，在附近开猫咖的那个猫舍，他发了一条广告，结果我问了一下，发现就在我家楼下，我就下去看了一下小猫咪，然后就买了一只，应该是刚出生没有多久，就一只手就抱得过来，一丢丢大的，然后还没有想名字，大家可以帮我想一下，我会把它的一些片段放在视频的最后。